有请微短剧《雪落的声音》的主演许梦圆老师做剧目分享，欢迎您。好。那么许老师也曾经在电视剧《你好旧时光》《南来北往》等多部剧中给大家留下深刻的印象。他以灵动的张力、细腻入微的表情，塑造了多个耳熟能详的人物角色。仅凭借现象级短剧儋州充值过亿，抖音话题超15亿，成为破壁的领导者。掌声有请梦圆，欢迎您，谢谢。这个话筒最好笑，最好是吧？好了。好，大家好，我是演员许梦圆，然后很开心来到咱们宋庄数字文旅微短剧的创鼓活动现场，跟大家分享我们的短剧剧集，就是《雪落的声音》。我在里面饰演的是徐媛媛。我们这部作品呢非常有意思，它讲述的是一个普通的女孩，然后在大婚当天遭受了新郎的失约，但是呢，她不卑不亢，她跟隔壁的那个理发店的老板假扮夫妻，然后结婚，守住了他老爷的这个100年的烤鸭店，这是她的唯一的一个目标。但是呢，这2个人从一开始演戏，然后慢慢的经营这个烤鸭店，最后到达2个人慢慢的动心，双向奔赴，最后成为了彼此真正的爱人。这是一部非常治愈，然后且温暖的一个小故事。但是我想说的是，我们这部戏有一个很大的一个亮点是什么呢？它不仅仅是一部爱情的一个小故事，而是里面会有一些非遗烤鸭的技艺，还有北京老胡同的文化和一些市井的一些烟火气息，这是我觉得我们这个剧的非常大的亮点之一，让观众能够看到一些不一样的地方。希望就是看到的观众能够爱上北京老胡同的文化，爱上这个城市，爱上北京。我想说一说我这次拍摄的一个感受吧。也是我第一次在棚内全程的拍摄，这个棚内是搭的实景，全部是胡同，就是1:1的一个实景，让我非常的震撼，因为我从来没有就是在棚里看到那么逼真的一个情景，所有的细节都让我感觉到我真实的生活在这个胡同里面。所以也是非常荣幸跟咱们剧情天下这次合作，然后感谢文哥，感谢陆毅，然后给我这次的一个机会。我希望就是大家能够期待一下我们这部剧，即将在下个月就能在红果上线了，然后也很开心这次跟大家分享我们的剧集，也希望我们微短剧能跟文旅还有非遗能够继续的传承下去，讲好中国故事，然后也期待跟咱们这个基地往后有更多的合作，谢谢大家，我是演员许梦圆了。谢谢您，谢谢。虽然一部分嘉宾去送那个文广老师了，但是今天有很多媒体在，会把您这个段落传播出去的。我们也会做好这个雪落下声音的推广大使，您放心。好，谢谢，请台下落座，谢谢您。